今天，由中国船舶广船国际自主设计建造的5万吨级新型绿色多用途化学品成品油船在广州命名交付。今天交付的5万吨级新型绿色多用途化学品成品油船，总长183米，型宽32米，配备了新型节能装置及废气处理系统，可进一步降低油耗，并满足最新生效的规则规范要求。通过不断自研升级，目前该型船代表了我国化学品成品油船的先进水平。事实上，我们已经发展到第15代，我们每一型船都会在更新换代的时候着重去考虑它的一个操纵性能环保节能，尤其在节能装置上面会加上风能筒、空气减阻这方面的一些节能装置，那么为客户带来更好的一个体验。邓密东告诉记者，5万吨级新型绿色多用途化学品成品油船在船舶领域被定义为中小型船舶。别看吨位不算大，但如果把这种中小型船舶做精做细，同样能够成为船舶市场的香饽饽。邮轮板块那么我们在手订单现在超过40艘，与这一型船占比超过了1/2，它的重要地位那是显而易见的。今年还要开启它的首航，主要航线布局在东南亚、美洲还有欧洲。具体的货品包括甲醇、棕榈油，也包括各类各样的一个植物油。